平川说炼境，天天聊魔兽。大家好，我是平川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场 FQQ 啊，在幺幺平台的一场对抗，版本 1.27 还是比较老的版本啊。好，我们看一下本场对抗双方的一个出生点位。地图选择的是 LR 最后的避难所，出生在地图右上角是蓝色的人组 ID FQQ 大 Q 生啊。本场对抗他又是双敲吉他。好，我们看一下他的对手，出生在地图的左下角一名红色的亡灵 ID 叫每天元气满满，看这个 ID 感觉年纪应该会比较小是吧，对生活啊充满乐观啊，希望和 FQQ 打完之后他依然可以那么乐观啊。好，我们看看双方的一个开局。亡灵这边的开局的话是先造地穴坟场后造祭坛啊，应该是小强或者是恐惧魔王的一个首发，这套打法好像还是偏后面的一个新版本啊，老版本啊这样的首发比较的少。好，我们看看 FQQ， 好，还是选择血法师的一个首发，血法师不造兵营，这张地图 FQQ 发挥的空间还很多啊，这里可以卡位，这里也能卡位，民兵可以练这，也可以练这，我们看一下接下来他怎么去发挥。如果对方很针对 FQQ 的战术的话， FQQ 前期不出兵营还是很难受的啊，但如果对方不针对，那 FQQ 练级会非常的爽。这张地图民兵敲起来还是很舒服的。好，开局 FQQ 果然是敲民兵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九民兵开局上来是直接整一下啊，地精实验室，看看这里能不能打个什么好的道具出来。对手的话选择，居然是小强的一个首发。这 1.27 版本的小强可是很弱的啊，不像现在的小强是吧？重置版之后的小强呢，增加了好几次增加了一个技能啊，但后来又稍微削弱了一点。但削弱之后还是比 1.27 版本的小强更猛一点，主要还是他的小甲虫啊，一开始以前只能招一个，后来能招两个，啊，血量方面啊也是做了一定的调整。好，我们看一下 FQQ 开局打了一个蓝石 ，nice。家里商店有吗？没商店哦，这对方幸好没有来抓你，这否则的话，嚯，五个残血的农民感觉笑歪歪了。好，FQQ继续敲民兵，反正的话英雄出来的比较早是吧，对方的话应该没那么早过来啊。这一波又敲了五个民兵，对手的话英雄走出祭坛，你看这个小强一次只能招一个小甲虫，什么情况，怎么跟我想象中不一样啊，兄弟这是老版本啊。好，我们看一下 FQQ， 练完这两个点的话，血法师已经即将到三级了。接下来这个点还可以再练一练啊，就开局三波民兵，爱民如子啊，果然血法师等级蹭蹭蹭的往上涨。这对方英雄是吧，还是一级，你已经登三级了。啊，亡灵是选择开矿的一个打法，看来这个亡灵应该是玩重置版之后的版本啊，应该是玩后面的什么欧服啊，或者以前网易那个最新的版本。可惜啊，现在 1.27 版本这样的战术我感觉不太行得通。来，我们看一下 FQQ 的话，物游血法师扛了 N 多的伤害，打了一个吼叫，这里啊不出意外安全的练完，可惜是吼叫，如果是大血或者是大蓝那就更加爽歪歪了。那练完这一波无人干扰是吧，这四分钟不到血法师直接到三级，只能说舒服。单传鞋子安排一下，然后把吼叫直接卖了，反正 FQQ 也不怎么出兵是吧，这吼叫好像没啥用。那练完之后接下来的话，残血的农民哇直接吃个曼粮，那叫个舒爽啊。好，整完之后我们看一下 FQQ 接下来应该要去骚扰一下对方了。他又回头了，心想我还有点事没干。好，买了个小动物招掉，再买一个小动物又放下来。好，两个小动物啊，一个小猪一个青蛙，那应该两个小动物也来卡这里了，这里两个小动物提前过去，血法师呢可以虚晃一下啊，来对方家里搞一下，然后再单传过来。坏还是你坏啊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小强在这里打了一个风暴视角，护甲的话提高一下， FQQ 过来开始骚扰了，过来一看，呵，刚好在放这个基地。好，二级火一烧，呵，修复啊，好，直接取消，FQQ 把这个农民给干掉，不能让对方把矿给开出来，这矿开起来自己的话就没得玩了。亡灵来了，小强有没有戳戳他一下围杀一下， FQQ 赶紧跑赶紧跑。好，这一波绕一圈跑开来了，
接下来单船过来了啊，两个小动物已经差不多安排好了，两个小动物过来 ，FQ 单船过来，然后直接过来卡位练级。戏法师要不要去对方家里虚晃一枪啊？没有，走到一半，心想我还有事没干，过来卡位。一个小青蛙加上一只野猪，这里能不能卡住？试一下，好，卡得稳稳的。放火开始了啊！又是卡位练这个七级的黑胖子，上来抽一下野怪，修复。血法师的话可以抽蓝，大法师呢靠自身回蓝。好，继续烧，先把这三个远程怪给处理掉啊！这三个远程怪还是有点凶的，两个老大倒是有点笨拙，是吧？只能眼睁睁的看着啊，手太短，没办法。好 ，FK 哥把这个点练完，血法师的话即将到四级。没有人干扰血法师，练级起来确实很爽啊！再抽一下这个七级的一个黑胖子，抽完之后放火一烧，这里位置烧要小心啊，千万不要把这小动物给烧到了。小动物一烧，那可能就没了啊！这个位置把握得很不错，稍微往这边稍微放一下，把两棵树给烧掉，然后再烧一下这两个野怪，抽抽蓝，增加一点火力，再放火一烧。与此同时 ，FK 哥的话，哇，双线敲民兵啊，还想再开一个矿啊！目前来说，对手的还打的还是比较保守，一直在守自己的分矿。FQ 前期的话还是给了他一点压力，还是在守分矿，把分矿给守住。王林心想：我双矿到手，天下我有。哦呦，这一个拨过来，这血法师，这对方再拨一下，你可能就没了。好，血法师已经是四级了啊。这里两个野怪现在不安分了，跑来跑去，跑来跑去。好，干掉两个，干掉，打了一个灵巧投进。这边的话靠民兵练完了，练完之后这里打了一个攻速手套，哇，塔造起来，那双方要形成一个双矿打双矿的一个局面。血法师回家要不要补补状态，还是过来骚扰一下？来都来了，这样回去好像不太好。好，过来一看，对方矿已经开好了，放火一烧，二级火还是比较给力。哎，对方直接在你后面 ，FQ 呜呦，吓出冷汗来了，赶紧叫 TP。对方要是一戳出来，你血法师可能就走远了。好 ，FQ 的话回家，这边继续补药膏啊。三本的话已经升了一半，三本升一半，慢聊一贴。哎，这农民状态啊，咋都那么好啊，练得那么舒爽。哦，三个残血的农民他拉过来了，他要干坏事啊！三个农民拉过来，过来一看，哎，这个点没有练，这个点没有练，这三农民在这能干坏事吗？血法师隐身，好的，又要开始去烧农民了啊！王林还在吭哧吭哧的练，王林心想啊，我把等级练起来，双冠在手啊，看我怎么弄你哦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现在是三农民在这里。以 FQ 的个性的话，要么是偷塔，要么是偷基地。好，血法师找好位置了，五个农民家里没有兵塔，我要口子没有堵住。FQ 表示很开心，元气满满，每天元气满满。好 ，FQ 开始了啊。你这是重置版的玩法吧？然后打完这句话，直接放火烧对方农民，这打字流啊 ，FQ 太坏了。打这里的时候 ，FQ 还笑嘻嘻，对吧？这幺幺平台有点古怪的啊，就是你想打字，你还得装输入法，你用微软自带的输入法打不出中文出来啊，真的会把人给急死啊。好，对方的话估计是没打出来，最多只能打拼音，他没有打。FQ 一看你不回来，好，我把你家给烧了。这王林有 TP 吗？小强说：“哎，我有 TP， 但我舍不得。”哇 ，FQ 这一波有点赚啊，直接把对方的矿盖子给烧掉了。然后直捣环龙，把对方那个这边通灵塔也烧了。王林还在招狭角虫 ，FQ 直接跑了。这王林估计还在敲键盘，我为什么字打不出来啊？我这 ID 取得那么开心，为什么打字打不出来？啊，应该是之前玩欧服版本，我这一回到这个老版本不太适应。好 ，FQ 的话血法师烧完很舒服啊。如果大家看了现场画面的话 ，FQ 真的是笑嘻嘻。哇，他要偷基地，哇，这四个野怪真的是睁眼瞎吗？就在你旁边，我看不见，看不见。这不得不说啊 ，FQ 真的是个视野大师，什么刁钻的角落他都能找到，这野怪真就看不见。那接下来 FQ 打算是直接敲民兵过来，交个 TP， 然后把对方家给拆了。哎，希望这名亡灵啊，打完这台比赛，每天还可以元气满满啊，不要受到 FQ 这样的负面干扰。那我们看一下 FQ 家里分矿，塔补好，
他全部补好，然后主矿他也很多，哇，三本已经好了，已经开始补农民了啊。他要把补农民补齐，农民补齐之后，等一下天降正义啊，直接TP过来。这边的话要升到200，我们看一下亡灵的话啊，确实看不见，他确实看不见啊，这个视野确实看不见，这里看不见。LKQ 的话，哇，又把对方的农民给烧掉了，坏，真的是坏呀。那亡灵反应还是有点慢的啊，这一波的话农民没有拉开来。LKQ 这里偷了一个基地，对方没有发现，升到二本之后，二本之后这里就可以敲民兵了啊。如果一本的话要主换敲过来才能够。好， LKQ 又顺利逃脱五级学法师，那接下来就等吧，等二本基地升好，家里敲一波农民过来。这边三本基地还在狂造农民啊，木头的事交给伐木厂伐木机器人，等下民兵要参与战斗。这里主矿，这分矿的农民重新再拉到主矿吧，主矿到时候敲一波过去。亡灵现在的话好，直接再把矿给运营起来。这亡灵的话不知道是自打不出来还是干嘛啊，他居然没有回嘴，被 FK 哥这样玩，忍耐力很强，果然是一个很乐观的人。好， MPQ 在等了，心想对方的话好像挣扎力度不高，哎，这刚想完亡灵好像想反打了，心想你这样欺负我我能忍吗啊，我的大军来了。好， MPQ 刚好把分矿的农民拉到主矿，他要敲民兵，空降民兵了，这个亡灵直接过来拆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哇，六根塔还是很强的。这亡灵的话没有盒子啊，这没有盒子的话强拆别人很危险，很容易把自己拆得很伤。好，我们看一下 FKO， 农民已经准备好了啊。这一波的话除了一个英雄其他都是农民啊。好，民兵敲起来，直接交个 TP 来了，上来要不把这个点先练了吧啊。好，果然把这个点先练了再说，这波野怪的待遇有点高啊，民兵把你们给练完了，敲了一波过来。练完之后呢，等一下还可以继续原地敲民兵，反正二本已经好了。好，二本好了，这三个农民也可以敲一波参与战斗，打了一个什么血石。好，三个民兵来了，然后开始战斗。哇，这亡灵一脸懵逼，什么情况，怎么民兵全部敲了那么多民兵过来打架。这残血的蜘蛛，嚯，这刚从外面回来，本来想回家是吧，享受一下，哎，享受一下家的温暖，结果呢家里好像也遭殃了。好，放火一烧，哇，五级血法，这边三，这边二法雷恐惧魔王，这亡灵还在拆，家都要没了，农民在修修修，想把基地给修好，恐惧魔王好睡了一下，睡了一下这个血法师，深睡还是比较克制的，可惜等级太低。哇，这一把火再一烧，农民倒下，英雄倒下，这一波民兵哇，如入无人之境啊，哼，拆的贼快。家里的话我还敲了一波民兵过来，这 FKO 太坏了， FKO 这里再敲了一波民兵，他想主冠敲完民兵，分冠他也要敲，坏，还是你坏啊。血法师不知不觉六级了，火凤凰一招，亡灵终于忍不了了，退出游戏。本以为亡灵是一个非常乐观的啊，忍受力很强，但现在也忍不了了，主基地被拆，只能退出游戏啊。每天元气满满，希望你接下来的每一天都这样啊。好，我们恭喜 FKO， 喜欢本场对抗的朋友记得点一波关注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